今年总统教育奖已经迈入第20年，也是我第一次来颁发这个奖项。那么透过这个奖项的颁发，我看到的所有得奖的同学面对不同的挑战的时候，尤其是逆境的时候，都依然充满了生命力和能量。那么今年一共有56位获奖的同学，那么各自克服了很多不同的难关，创造了许多精彩的故事。很多同学克服了身体和疾病的限制，积极的学习，在体育或是在艺术的领域有很杰出的表现。那么来自台北市的三义国小的汪彩涵同学，克服了失明跟脑瘤的障碍，发挥了美术的天分，也受到画展奖项的肯定。那么高雄市登发国小的孙义伦同学，他患有先天关节病变，但是在游泳方面的成绩优异，也拿过高雄市身障运动会的金牌，他还会用台语演讲。那么也有很多同学在创意跟设计领域有很卓越的成就。那桃园市的霞云国小的林宝成同学，结合了 3D 列印跟泰雅族的射箭，做出了射箭瞄准器，后来也获得世界青少年发明展的奖项。也有得奖者即使受到身体障碍的限制，依然主动迎接很多的挑战。来自苗栗县竹南国小的姚佑敏同学，因为脑性麻痹的缘故行动不便，但是还是想要跟父亲共同挑战走访台湾1000个小学，真的非常不简单。也有得奖者后来投入关怀弱势的运动，积极成为助人的力量。来自台南大学的李文焕同学，失明后重拾书本，读到博士班，那么创立苗栗视障协会，积极推广视障者使用盲用电脑，帮助更多需要的人，这一份热忱也让人非常的感动。那么对于各位同学的勇气跟毅力，我要再一次表达我的敬佩。每一位同学的故事都非常有启发性，但是抱歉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们没有办法一一的在今天做介绍。那么我知道在人生和学习的道路上，各位真的花费了比别人更多的力气，但是我相信各位一定也看到了比别人更美丽的风景。那么今天各位的得奖者即使面临不同的挑战，依然找到自己的专长和热情，在人生的舞台上发光发热，这就是世信阳才最好的典范。继续加油，我们一起加油，谢谢大家。